山雀科鸟类是一种杂食性鸟类，夏季以昆虫为主要食物来源，而冬季则以种子为主要食物。这些鸟类特别喜欢食用油料作物，如葵花籽等。山雀科鸟类的食物选择与季节变化密切相关，以适应不同环境条件下的生存需求。全国鸟友们强烈推荐开源牌升级款红子鸟食，26年老品牌，联合农业大学博士共同研发，全新升级饲料，满足山雀科鸟类营养需求。科学饲养，首选开源。点击视频左下方了解一下吧。